吃这么饱，走那么快，胃跑偏了都。你说你咋这么丢人呢？都今天是我请同学吃饭，让你买个单，你说你还装喝多？平时在家喝一斤白酒都没事儿，咋的？今天喝一瓶啤酒就醉了？关键这啤酒不是老雪花吗？劲儿大。瞅你那样，最可恨的是我同学买完单，你说你还要打包？吃剩的骨头你打包回来干啥呀？喂狗。咱家有狗吗？我吃。你呀，就这点能耐，知道街坊邻居都管你叫啥不？程老抠。抠我为了谁？我不是为了这个家吗？哼，你大方。我咋的了？这家你弟弟结婚，现在不够你嘚瑟的了。那是我亲弟弟。那怎么的？你大姐、二姐那是搁垃圾堆捡来的。人家到写你账的时候，你大姐人上200，你二姐也上200，你这家咔嚓上1000。你知道你上完1000块钱，咱家吃一个月方便面。我都不敢上街，看着哪个女的烫头，我都想吐。委屈了，我能不委屈吗？啥意思？ 我告诉你，从今天开始，咱家的财政大权必须我掌控。我是一把手，你是二把手，关键时候可以不要这二把手。咋的？要造反呢？不是造反。我从今天开始，我郑重其事告诉你，你必须答应我3个条件。条件？第一，在家里我要地位；第二，我要钱；第三，我要吃饱。你要不满足我这3个条件，我就跟你离婚。给你5秒钟考虑，5、4、6。别给他查了，离婚，我同意离婚。同意无效，我抗议。我没查完数呢，知道不？你这是瞧不起我。你现在可以有挽回的余地，知道不？你瞅你那样吧，我跟你俩挽回啥呀？你查个数了，抠抠搜搜都不大方，我还跟你俩过呀？离婚。行，既然你要这么决定了，我也挽留不住这段爱情了，离吧。把结婚证找出来，是吧？咱现在就上民政局，别等人下班，要不明周六周日大礼拜你容易反悔。离。行，找结婚证。行，你啊，我进里屋找，你在外屋找。不，你上里屋找，我在外屋找。怕你吗？离呗。真是天下何处无芳草，非得找着没啊？没找着啊，他放哪儿了？我告诉你啊，以后结婚证必须给我放明面，这老闹危机谁能受了？你找着没？没找着，没找着，出来。这家伙，撒脸脸都不红，不是撒谎。谁撒谎了？我咋的了？结婚证找着了，藏起来了。不想跟我离婚了是不？哎呀！我去亲自找去，我要找着，今儿我跟你没完。小样，你还跟我俩玩计策？我看你藏哪了，还真是的。瞅你那点能耐。
上哪去了？这是。我上阳台看看。哎，找着了，找着了，找着了。小范儿啊，给你找个扇子手绢儿。哎呀，给我累的，腰都快折了。你上哪去找去了？我找着了，老伴儿，老伴儿啊，快出来吧！来了，在哪儿找着的呀？在箱子底下了。你要的扇子手绢干嘛呀你？邻居老张头。今儿不过生日吗？他想让我呀跟他拧个秧歌，满足他生日愿望。老张头过生日，让我老伴儿满足他生日愿望。那我过生日，他老伴儿咋不满足我生日愿望呢？不许去，不许去！你说你这老头子，人家老张头过生日，不是社区老头老太太组织的吗？说选出一个最漂亮的、身材最好的，你说我不去，谁去呀？你要敢去我。我就和你离婚，你去，不许去，去就离婚。好，好，好啊！你干啥去？我找结婚证去。找结婚？你找不着。找不着？等着。哎呀，哎，你看这是啥？不能啊！想当年我上那儿了，你怎么整那去了？你魔高一尺，道高一丈啊！你呀，用离婚吓唬我40年，我也委屈了40年。好，你看看我年轻时候长得多漂亮，你瞅瞅你长那样，还离婚？离，离，离吧！你不开你的人是我呀，爱不完的人是我呀。老伴儿啊，要能离咱不早离了吗？我呀是取我那喇叭啊给你伴奏，你的老伤头有一半儿。走。